报告，今天我拿一个钻，然后去给三叔家的那个地钻一个眼，让水流到院外边去。水你没去吧？水你没去吧？哪是真的？那两水，你给它烧了。不烧。你看我这样说不烧，你一钻一点看啥钻合适？你走的好好。你真的呀？没呢，哎，我搁那喝啤。呀，这酸真大。他土地存一口水，他引流就引下去了。不中，那老高，过不去，水过不去，水过不去，那米老高，这米老高，这米比这米地面高头中。陈老师装有的那种。你光说不是呢？不碍事，他引。那这不碍事你。那个大不大？你不是他这引的，他干啥事？就我那擦条，就挨这大。因为那米低，不是这米低，那米高，你咋打胃寒子不起作用？拿擦脚板过来，你只要打一点过去就中了。啊，拿走去。你还有插销？拿来走完屋了，走完屋了就那。这是老了走完我擦走完我那个。那叫我你擦。擦掉没有？擦掉喽。回去喽。最低的是搁这儿，这一片都低。也中，也中，你看。也中了，一打这就中。这老低都没法弄了。你看那水都往往下流，到这，这水就都下去了。然后笤帚给它扫着，它跑过去。你看你时间又扔那地，我说远的，他那地土地不碍事，他是阴那地上把都阴走了，他水就流走了。啊，还也给他放着。干啥拿成干啥，下回用我还去哪拿。我说那这箱用了那箱摆的没地了，到时候找不着。这也行不着啊，你搁哪用的还，搁哪拿的还干啥？